美国联准会最新警告，中国的房地产市场风暴将对美国的金融市场造成部分的风险。中国恒大子公司也再度传出了美元债的持有人没有收到债券利息。中国地产危机正在升温，而中国的监管风暴也没有停歇。软银集团创办人孙正义形容正处在暴风雪里面。我们看到软银公布了最新的财报数字，在第三季是亏损了35亿美元，看整个上半年净利是直接下滑了80%，还有资产净值降了543亿美元，所以孙正义直接形容现在是陷入到暴风雪当中哦。那其中就被说这个成也阿里巴巴，败也阿里巴巴，一言以蔽之就是阿里巴巴啊。我们看到，因为过去在2000年的时候，孙正义那时候遇到了阿里巴巴创办人的马云呢，他那时候说没看到什么数据，也没看到什么财报，只花了10分钟，他就答应要投资阿里巴巴了，所以换来了当时是2000万美元的一个投资哦。其实，在2019年底的时候，当时的软银投资阿里巴巴持股26%的价值是1350亿美元，但是在去年底的时候发生了监管事件哦，所以北京政府开始监管阿里巴巴之后，当时在2020年的市值下滑4000亿美元，到今年的第三季的股价累计跌了35%，所以说投资阿里巴巴的软银当然受伤惨重了。另外一方面还有滴滴出行哦，滴滴出行一样是因为监管风暴 IPO 还喊卡很多的消息，那一样在第三季的股价累计有下跌了45%，所以连带这一些投资也影响到软银最新的财报表现。除此之外，新兴市场教父莫比尔斯啊，他再度强调说，中国股市正在拖累新兴市场股市，但是他也补充说明说，也因为中国股市可能跌到的某一个大家猜测是不是一个甜蜜点，接下来要观察的是北京政府会不会继续开始改善监管的力道，不要打得这么强。所以我们看到，以新兴市场来说 ，MSCI 新兴市场指数在过去1年的跌幅大概是2%啊，相比于标普500。今年以来上升超过20%来看，确实新兴市场的表现是非常非常低迷的。我们看到摩根大通他们是形容说，现在看起来对新兴市场还是抱持一个非常谨慎的态度。相比之下，觉得美国股市的流动性就比较稳健了，所以倾向增持已开发市场的股票。除此之外，我们看到中国监管风暴之外的，就是房地产的风暴了。恒大风暴到现在烧到现在，还是陆陆续续有一些债务违约传出来。我们看到路透说了，恒大有一家子公司叫景城啊，有部分的美元债的持有人，他们说11月6号还没有收到该收到的债券利息。不过恒大这段时间也传出来，他们把一些私人飞机有2架套现拿去变卖，甚至恒大创办人的许家印也开始把自己的一些豪宅去做抵押、贷款，开始去还债务。到现在恒大风暴都还没有办法完整解决。所以，美国联准会他们最新把中国的地产风暴仔细去评估，发现可能还是会伤到美国金融市场，因为中国的房地产市场面临的压力这个房地产的压力会连带影响到了整个经济的动能之后，让中国的金融压力也暴升。那金融压力一紧缩之后，全球的投资，尤其是风险投资的气氛、情绪都会受到打击，也让美国的金融市场连带有部分的风险存在啊，所以对美国金融系统也造成了部分的风险。那整体来看，整个房地产风暴当中到底是怎么样存在，后续可能怎么样的演变？我们看《金融时报》说了，北京政府他们主要打房很多的措施去控制房价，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们认为在整个家庭贷款当中，很大比重是房贷嘛。那其实如果说这些家庭支出里面，他们觉得日子过得很苦，是因为房贷太吃重，是因为房价太高，所以他们认为房价就是社会不满、社会民怨的来源，所以应该要打房，让房价不要再涨上去哦。所以他们当时做这样的一个动作，也去避免房市上的这个房价的泡沫。但是呢，接下来在一个打房措施之后，地产业开始紧缩，紧缩之后，连带的违约风暴就来了。那我们看野村证券去观察现在整个中国地产业，发现到他们现在不只限制最高价，也开始限制砍价、降价因为现在已经看到，像武汉来说，武汉在过去1年的时候，有些新建案的这个价格可能还是上涨6%的，比前1年同期上涨6%，但最新传出来有建案直接砍价30%了。
引发一些买家说，才刚买没多久，竟然现在直接砍30%，那等于他买贵了嘛，所以跑去抗议还示威，甚至在河北有一些新案传出来说，直接被当地政府要求不可以低于备案价的85%再求售。那在辽宁也是祭出了房价的双向调控，双向调控的意思是你最高价要控制之外，最低价也要控制不可以因为跌价求售是不行的。那么花旗他们最新的观察是说，现在中国开始做一些限价去避免说恒大去甩卖就可能是为了要套现，赶快低价卖，不可以这样子，因为其实房市整个会被拖垮掉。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能不能够发挥作用吗？不尽然，因为交易量还是会受到影响这样的价格控制到底有多大作用？外资在观察了。那另外瑞银也说了，中国的 GDP 也受到这些因素的影响。我们看到他最新公布说，可能中国 GDP 成长率会从今年的7.6%到明年会降到5.4%。那其中也是因为他们在防疫的政策上头要求说要清零如果说防疫没有办法控制的非常稳健的话，可能明年的经济成长率会跌到4%都是有可能的。另外，彭博也观察说，出口数据上还算稳健。中国10月的贸易顺差是845亿美元，出口增速是连3个月是超乎预期，但是出口好归好，没有办法抵消在他们自己国内看到的消费支出的放缓投资上头的放缓，所以看起来整个中国的 GDP 在明年可能还是会在阴霾当中。中国房地产巨头恒大的财务危机未解除，路透报道又有相当于新台币23亿元的债券利息未如期支付，让外界对于恒大的财务再生疑虑。另一家中国的房地产开发商佳兆业集团取消了原定明天要举行的代表人见面会，但是发布声明表示，目前总体的资金价值大于负债，有足够的优质资产，希望投资人不要到佳兆业的办公场所抗议。我们企业从4月份到现在呢，还没拿过钱，你护士费都没拿过1分钱。不止建筑工人拿不到钱，中国房地产巨擘恒大又付不出债券利息。路透社报道，截至11月6号为止，恒大集团子公司景城有限公司一笔总额8249万美元，相当新台币23亿的债券利息到期仍未支付。而除了龙头恒大，中国还有数家房产开发商濒临违约边缘。 The firm has a $400 million payment coming due in early December. Its troubles add to signs of a liquidity crisis rippling right across China's $5 trillion property sector. Reuters sources say Yango Group, another developer, is also renegotiating its debts. 恒大最新2笔债券分别在明后年11月到期，目前已进入30天宽限期，若30天仍未付，就被视同违约。财务脆弱的恒大集团近日再度出售资产，包括在香港上市的恒腾网络5.7%股份，变现1.45亿美元，并将董事长许家印风光时期买进的2架私人飞机卖给美国投资者，以支付其他将到期的债券利息，以避免违约。它一共有1322个，涉及的话30个省份，有一部分市县的还没有在统计范围之内。从这一点我们可以看出的话，它这个工地之多，涉及的省份之广之大。更有网友整理恒大在全国的烂尾楼名单，包括仍在销售、待售或者已成交未竣工的项目，范围遍及中国30个省份。 And essentially it's a reflection of the fact that Xi Jinping and the Chinese leadership realize if they don't get serious about debt risks, it could bring the whole system down. 美国联准会最新的金融稳定报告也指出，中国房地产行业的债务压力如果扩散到中国金融系统的话，将波及美国，成为可能冲击美国的金融风险之一。记者黄心如、李芷莹综合报道。